哎、欸，大家好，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下我们专题的行销项目。那我们是一间副班纯猫店，那我们这一组的组别叫做 Young Vision 易飞翔。那我们就直接里面请介绍一下我们的产品。那我们就这间店是以复古安全帽为主轴来做贩售。那我们这间店的主力产品基本上是我们右手边这边可以看到的是山车帽。那山车帽的由来是因为以前的人比较喜欢玩越野车，然后是复古的越野车，那他们就不会做太多的脸部的镜面啊或什么，所以就是这种比较大片的脸部空间，他们想做撞风的感觉。那这边还可以看到，就是真的是很复古的四分之三安全帽。然后我们这边的就是做比较现代又有点复古感，所以就是造型跟安全性都非常够，因为有 DOT 的安全测试。啊，我稍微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间店的感觉。啊，就是一整面墙的模型，然后还有看到上面有一些防晒帽，然后一些这是我们这边老板自己的收藏的一些模型。那我们在后面还可以再看到其他复古的产品，比方说乐高帽，这个也是复古帽上面很大很大的大家会喜欢的一种帽款，因为它的圆润的外形让大家就是比较喜欢也比较喜好。那对于复古想要入门复古安全帽这个一般的消费者来说，那乐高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它很方便，然后造型上也不会这么的像山车帽来这么锐利，然后比较不会挑人，就是他们戴起来也会比较舒适，也比较习惯，加上有镜片，便利性更高，就是大概是这样。然后我们就有不同规格的不同的产地，比方说有台湾的，有美国的。那我们在这边还可以看到比较高端一点的山车帽，就是这种有透过欧盟 ECE 安全撞击测试安全帽，就是安全规格更高，那就是对于比较高端的复古车玩家，他们也会比较喜欢这样的东西。差不多这样。